就在叶晨在数据中心感慨 AI 模型将来大有可为的时候，郎红军与万隆店数十名精英将士、数十名网络及计算机高手赶到了北欧的数据中心。除郎红军领队技术人员之外，还有一位4星武者，负责统领所有负责警戒和安保工作的士兵。郎红军看见叶晨，快走几步来到他面前，紧张地说道：叶先生您好，又见面了。见到叶晨，郎红军除了感到激动、亲切之外，又多了几分拘谨。刚认识叶晨的时候，不知道叶晨的身份，叫叶晨一声老弟。被叶晨救了一命，又知道了叶晨的身份之后，他对叶晨便多了几分尊敬与敬畏。叶晨见他多少有些紧张，便笑着说道：老哥，舟车劳顿，辛苦了。郎红军慌忙道：叶先生您太客气了。一旁的4星武者立刻上前，恭敬地对叶晨说道：叶先生您好，属下汤子健，此次奉命前来负责这里的安保工作，属下将与60名战士一起全力以赴肩负起守卫这里的责任。叶晨点点头，问他：你们接下来的安保工作准备怎么开展？汤子健立刻说道：回叶先生，我们将立刻开始对现场环境进行熟悉了解，同时开始快速布防。在未来3个月内，属下带领的60人将在数据中心实施24小时2班岗制度，确保任何时刻30人在岗，另外30人随时待命，24小时不离开数据中心。叶晨道：24小时在这里，怕是时间久了要受不了，适当也可以给大家一些假期，外出放松一下。汤子健立刻道：回叶先生，店主说这个数据中心意义重大，要求我们24小时不得离开，不过每隔40天会有20人从总部过来轮替，轮替下来的士兵可以有10天假期，假期结束后返回总部报到。说罢，汤子健又道：不过店主说了，他提的要求只在您没有指示的前提下有效，若是您有安排，我们一切听从您的现场吩咐。叶晨笑道：破军考虑的比我周全，就按照他的吩咐来吧。汤子健立刻站直身体，朗声道：好的，叶先生，您有任何指示随时告诉属下。说罢，他又道：叶先生，属下还要向您汇报一下我们的武器装备，店主已经安排专人从瑞典运过来，预计今天夜里能抵达。好，叶晨点了点头，道：就按照你们的节奏来吧。武器装备想要进到任何一个国家，都必须通过特殊渠道，这种事叶晨知道自己帮不上什么忙，也不方便让海伦娜出面。万隆店肯定有自己的路子，自己也就无需多问了。汤子健随即对叶晨说道：叶先生，如果您没有别的指示，属下就先带人熟悉环境，划定岗哨位置，制定一个初步的执勤计划。叶晨道：好，辛苦大家了。汤子健向叶晨拱了拱手，转身便先退了出去。剩下叶晨和郎红军，郎红军有些迫不及待地问叶晨：叶先生， AI 模型现在已经交付使用了吗？叶晨道：已经完全交付了，使用还需要慢慢摸索，接下来就是如何把这套模型的实力发挥到极致。说罢，叶晨问他：老哥，你觉得这东西对你的专业领域来说用处大吗？郎红军想了想，道：如果只是通讯的话，用处不算大，但如果牵扯到加密通讯，用处还是挺大的。在加密策略上， AI 应该可以更加复杂，也就大大增加了破解的难度。另外就是，如果咱们将来会做卫星监控， AI 应该还是很有帮助的。叶晨问他：老哥说的卫星监控是哪一种？郎红军道：就是卫星拍照，现在的民用卫星拍照精度已经非常高了，谷歌的卫星图片不敢说拍清楚地面的车牌号、引擎盖那么大的字，绝对是能拍得非常清楚的。这种卫星图片其实在实用程度上就已经非常高了，一般的军事目标也能用肉眼辨别出来。说着，郎红军又道：其实我来时的路上就在想，您现在这套 AI 模型，感觉就像是一座专门生产算力的核电站，它的算力极其充裕，不只是可以供应某一座工厂生产某一种产品，它可以供应一个工业城市，很多家各式各样的工厂生产出各式各样的产品。
所以我希望我们将来也准备像谷歌那样，搭建一个自己的卫星图片库，那样就可以利用 AI 来实现画质增强和智能检索。这对万隆店在中东的安全、利益，乃至未来在全世界范围内的利益都有很大的帮助。也是我这次特别想过来看看这个数据中心再跟你见上一面的核心动力。叶晨点点头，开口道，如果民用级就能从卫星轨道上拍清楚引擎盖这么大的字，那这个清晰度确实很了得。谁在哪里挖了一个地下掩体，估计也能看得一清二楚。如果数据更新足够快的话，时效性和实用性就会进一步增强。没错，郎红军道。不过问题的关键就在于，图片精度越高，对设备的要求就越高，采集的工作量也就越大，图片资料库就越庞大。如果我们把地球类比成一个足球场，而足球场里有5万人，我们给5万人拍一张大合照，每个人在照片上估计也就是几个像素点，根本分不出谁是谁。如果用这种照片作为依据，想从里面找出某个人来，是完全不可能的。你就算明知道这里面有你想找的人，对着这样的照片也完全无计可施。如果我们把拍照的设备放在足球场的中央，把足球场分成10个区域，每个区域各拍10张照片，再合成起来，那这个图片的精度就会提升10倍。但由于人数太多，精度提升10倍，估计也还是连谁是谁都看不出来，只能看到乌泱泱一片全是人。如果我们把5万人分成100个方阵，每个方阵拍一张照片，然后把100张照片然后合成起来，精度会有一定的提升，费点力气估计就能看得出对方是男是女。但这个时候数据库的图片数量就达到了100张。如果我们把精度继续提升，想确保一张照片出来5万人的面部都可以辨认出五官，那估计就要把素材库提升到1000张。如果套用最高精的卫星图片比例，那大概等于我们需要用高分辨率的长焦镜头，给5万人中的每个人拍摄 N 张特写照片，确保每个人的五官、每一个毛孔都能得到清晰呈现，把每一个人的面部特写照片都列入一个数据库。当成这样一来，我们想找到5万人中某个人脸上的某一颗痣，它对应的数据库中就一定有，只要找到他的照片，从 N 张照片中找到覆盖了这颗痣的那一张就可以。但找一颗痣还算是简单的，毕竟痣就在这个人的脸上，只要你找到人，就能找到他脸上的痣。但如果我们想在5万人的体育场内找特定的某只蚊子，即便我们知道那只蚊子一定被某一张照片拍下来，可从几十万甚至上百万张照片里找一个蚊子出来，就太难了。如果把5万人等比放大到整个地球，这个数据库的庞大程度超乎想象。这种情况下，我们靠人力去寻找、去辨认某个移动目标，难如登天。就像大海捞针，明知道针就在海里，但有可能一辈子都捞不上来。但如果我们把数据都喂给了 AI 模型，用来对它进行训练，让它能够根据我们的想法，那 AI 就可以在最短的时间内帮我们找到我们想找到的任何东西。说到这儿，郎红军又道，除此之外，还有一个 AI 很擅长的领域，就是画质增强。如果我们远远拍一张照片，照片放大有些模糊，但还没有模糊到完全辨认不清， AI 就会根据它自身对图片的理解、对像素点的理解，来对模糊的图片进行自动优化，让模糊的图片变得清晰。但是在面对极端庞大的数据库时，算力如果不够的话，想全部优化一遍，估计1-2年都干不下来。但如果算力足够的话，很可能就是几天的工作量。卫星图片民营公司就可以拍，用于拍摄图片的卫星民营公司也可以发射或者委托发射。但超高精度的卫星就不是民营公司能搞得到得了。我们在硬件上能够做到的最好程度，也就跟谷歌的卫星图片半斤八两。这种情况下，如果有 AI 模型，又有足够大的算力支撑，就能用 AI 来弥补硬件精度的不足，那画质就能够领先谷歌。图片精度更高，又能 AI 自动检索，那样一来，战略用途就很大了。叶晨若有所思地说道，如果真能实现这一步，战略意义确实很大。
不只是对万隆店，对我个人也意义非凡。老哥，实现这一步难吗？难。郎红军点头道，跟您说实话，叶先生，但凡跟卫星沾边的，都难，技术难，生产难，发射也难，想发射成功，顺利入轨更难。咱们现在在筹备的是通讯卫星，算是所有卫星里技术含量最低的之一，但如果想发射照相、侦察卫星，各方面的难度都要大上10倍不止。说着，郎红军又道，不过有这套 AI 模型做支撑，应该会相对容易一些。如果能再收购一家卫星领域具备一定规模的民营企业，就更好不过了。叶晨问他，卫星领域的民营企业哪一家最强？郎红军不假思索地说道，当然是埃隆·马斯克的 SpaceX， 现在是全世界最大的商用卫星发射公司了。叶晨点点头，马斯克的事迹我听说过，确实有点东西。主要这哥们现在还不够老，他要是再老20-30岁，我有办法让他明天就把公司卖给我。